即将开幕的这届世界杯注定会载入史册，但是呢，绝对不是因为足球。今天呢，我不谈球星，不谈赛程，也不谈夺冠热门，只谈一个我们所有人都忽略的一个最核心的问题，就是为什么这是世界杯96年的历史上第一次由3个国家联合举办呢？讲到这儿呢，估计很多人会说是美国办不起一届世界杯了，美国现在衰落了。我说这简直是天大的笑话。美国的 GDP 是上一届东道主卡塔尔的30倍，卡塔尔都办得起，美国会办不起吗？还有人说是为了分摊成本，为了扩大影响力，但是我认为呢，这都是最表面的借口。今天呢，我谈一谈我的观点，就是说我认为我们绝大多数的朋友只看到了它的体育的属性，但是从地缘政治的角度来看，这更像是一场耗资巨大的北美联盟的开国大典，本质上是美墨加协定签署之后，北美3国进行的一次大规模的，我叫区域治理压力测试。当然呢，这是我的解读，大家听一听有没有道理？就是我认为这不是一场单纯的足球盛会的开幕式，这是一个正在成型的政治经济利益的共同体，向全世界的正式宣告。那么这届世界杯预计将吸引全球50亿观众，这50亿观众覆盖了地球上70%的人口，没有任何一个联合国大会，没有任何一个你比如说 G20 能达到这样的全球传播的效果。我们先来看一个最关键的数字，就是本届世界杯16个场馆，美国有11个，加拿大2个，墨西哥3个。开幕式在美国，决赛在美国，绝大多数的关键场次，包括2场半决赛都在美国。墨西哥和加拿大本质上只是2个象征性的分会场。这16座横跨3国的球场，我认为不仅仅是球场，更是北美供应链一体化的一次实体的展示。那么问题来了，你说美国为什么要费这么大的劲，拉上2个邻国一起演这出戏呢？我认为第一个目的就是用世界杯给美墨加协定给戳生效。2020年，美墨加协定正式取代了北美自由贸易协定，把北美3国变成了一个带有明显排他性条款的区域经济一体化协定。但是呢，这个协定签了6年，全世界绝大多数人都不知道它的存在，更不知道它已经把北美变成了一个统一的，我叫经济堡垒。现在美国用世界杯这个全球最大的舞台，给全球资本发出了一个明确的信号，就是北美不是3个孤立的国家，而是一个统一的市场，一个统一的经济体，一个具备超强动员能力的利益集团。以后如果谁想跟北美做生意，就必须要接受美国制定的规则。那么第二个目的，我认为就是用体育暂时化的化解美国最无解的边境危机。你看，过去10年，美墨边境的非法移民问题已经成为了美国国内最大的一个政治火药桶。特朗普建墙，拜登拆墙，2党吵了10几年，问题是愈演愈烈。但是呢，世界杯一来，这个矛盾被暂时的冻结了。为了办好世界杯，墨西哥临时移交了部分赛事期间的边境安保权限，与美国建立了联合巡逻机制，共同打击非法移民和跨境犯罪。美国呢？美国也史无前例地放松了对墨西哥的签证限制，允许数百万墨西哥的球迷便捷入境。美国今天正在试图向全世界证明一点，就是即便我内部矛盾重重，北美3国依然能通过一场盛会展现出比欧盟更加紧密的行动的一致性。那么我认为第3个目的，也是最深远的一个目的，就是向全世界输出我叫经济北约模式。我认为美国今天在全球布局的不仅仅是军事北约，还有经济北约。在亚太是美日韩3边合作，在中东是美以沙协调机制，那么在北美就是这个正在深化的美墨加利益共同体。所以说呢，世界杯就是最好的一个公共的外交广告。美国今天它的目的要展示的不是谁赢得了冠军，而是他想展示在我这个体系里面的小弟们都能分到一杯羹。当然呢，我也不是说世界杯只有政治没有体育，它当然是全世界最精彩的体育盛会，我们当然也会为精彩的进球欢呼，我也会一直关注。体育从来离不开政治，但政治也从来没有真正战胜过体育的魅力。我也是一个球迷，不过呢，我想我们也不能只盯着进球，
看不到它背后的国家利益的博弈。几十个小时之后，当世界杯的哨声吹响的时候，您看到的不仅仅是22个人抢一个球，您会看到资本如何在三国之间流转，您会看到边境墙在赛事期间是如何被虚化，您会看到一种新的区域组织是如何包装自己的。好了，我是中南剑客，一见中南，登高望远。接下来的1个月，我会用我的视角带您看懂世界杯背后的大国博弈。那么您觉得这种体育搭台、政治唱戏的模式，未来会在亚太地区重演吗？评论区、弹幕区留下您的高见。